我是坤，用情同我比，海家来兄弟，海家好！我是客家甜心朱海军。大家好，我是客家小王子吴永斌。哎呀，刚讲我明摆主持一个节目啊，吼，我都真欢喜，因为我伫上啊，上课来做安尼传艺表演啦，吼，我晓得咧，啊我该报名，啊我来个学习。哦，到毕了后就帮我去到一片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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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用看一摆等于哦。好，我什么看到体操吼，还挺好啦。你会跳体操？不是啦，哎用。给拉筋哎，哎呦，给做唔得，做唔得，点点，做唔得。继续评审欣赏。好啦，稍稍的介绍你嘅评审欣赏 TV 210欣赏，53欣赏，2分头欣赏。专业的哦，专业的，非常专业的小坑老师，哎呀，就敢公司安尼真介绍，你这个都明白错的题，你那节目目前开始啊，吼，俺那目前去上一来，伊就踩的题个。真的哎，又刚刚那灯光师说啊，那个灯好给我多一点啊，打亮一点。我左边的脸比较好看。哎呦，容光抽嘛，啊你坐得吗？啊你坐得了，舒服吗 ？OK， 好，分享。第一组嘅表演，参赛者表演体由评审判分数，3位评审每个人各有50点呢，每10点呢代表奖金100万元，系讲得到满分50点，就做得到奖金2000元咯。天边流星，晴夜的瞬间，马过一条线，明亮的光芒就是风，请问你对爱是不是真心？莫笑莫失心痛。向伊来表明，唔好不爱戆地，无论黑天不云，也黑路随天，爱会永远陪伴伊身边，爱伊心中留。天边流星，晴夜的瞬间，马过一条线，明亮的光芒就是风。请问你对爱是不是真心？莫笑莫失心痛。向伊来表明，唔好不爱戆地，无论黑天不云，也黑路随天，爱会永远陪伴你身边，爱你心中留。
伴伊身边，爱爱伊心中流逝。掌声鼓励。咱能知道真该讲客家话错无？系啊伊有晓得谈，又晓得讲错无？系啊，其实伊唔系客家人，金咩客家人？嘿，我唔相信。伊客家西农啊，伊老外先生同样系客家西农，哦，啊，所以迄太太教的黑冇？太太教的。朋友啲嘅。哎呦，朋友又来啊！大嫂又来啊！阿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哎呦，自己搞嘅。最高嘅，唐工人最近为了搞创国嘅老师方面搞得多上大系咪？有哦，有人真劲哦，有大属意冇？佢較講啊，容易啊。好來，唐老友，來。好啦，啊，不過唐阿嫂講法之前，我先談一下安尼呢梁粉婆先生啊，對安尼呢國泰國呢最近創國部分有乜嘅建議冇？冇錯，還有較進步冇？佢講你體驗，佢上當要嘅男性繼續按雌性啦，佢帶入去前帶嚟下去嚇，但是嚇，佢除了帶入去帶嚟下去嚟講，佢高音嗬，佢共鳴唔會照體咯，你共鳴完全唔會問題，所以講依舊嗬，假設啦嗬，係你嚟講客家嘅發音嗬，很靠標準嚟講啊嗬，你表現起來你會很好聽嗬，因為你嘅上哈，你上手嚟講哈，非常係你基本嘅功力啦哈。相信總有你啦哈，你嘅舞台喎，會見一件輝煌，見一種燦爛，冇錯，一定會。你準備下個可能嘅出一隻專輯，個人專輯。所以我現在要提到是小安哥這首是新歌嗎？哎呦，這才有太檔哦。哎呦，那新歌會來比賽哦，你唔是彈歌嘅哦。但然後小息值錢最重要嘅就要來看金邊呢啲分數哦。老師請下分數。係15分，恭喜各前生，有紅包本哦，點本嘢哦？2000元嘅紅包本咯。滿分做得到2000元嘅獎金，哎呦，恭喜哦！什麼？三下嚟，我哋就來看下一組嘅表演。大家好，5月有通法術下，向請大家聊強下，山歌講古滿天下，龍音寫字小哈哈，客家精心愛春下十萬大餅進做家，何必有通數開吧，書長發到滿天下，看通法講客家。見半夜希望彈起架，強下輕鬆，通法跳恰恰。水流
表演，掌声鼓励一下。来，睇下幾多台中間啦，台中間啦，對。啊，自我介紹一下。哦，班長，用火爐嗎？唔怕，用火爐嗎？唔怕。我是翁樹春，來自於湖口，湖口鄉。哎呦，掌聲鼓勵。隔壁係副班長。副班長，我係戴榮梅。好，我哋係鄉下全部好跳舞嘅婆婆媽媽們。哦，所以係講家庭主婦啦。係啦，我哋都全部都要上班，冇上班。係，就按部頭，大家去沙區鄉下跳舞，跳有興趣，然後讓鄉下來跳。係，一條都跳嘅數曲嘅都恰恰啦，嗬。係，啊，還有跳乜嘅呀？吉魯巴、倫巴、聽過華爾茲。啊，唔過你就頭先跳嘅恰恰係三個人跳呢，佢唔係兩個人呢，三人恰恰。哦，你沒有看過？一個因為我哋今日錄音嘅時間有限，咁我演9天玄女啊，還有表演過一組9個人唱下跳恰恰哦。解啦嗬！哎呦，今日表演都非常嘅精彩。哦，看一下評審欣賞。老師請給分。這一招叫做空手來抄。這一招叫做妙手飛金。表演都非常嘅精彩。哦，看一下評審欣賞。老師請給分。再來！謝謝。哎呦，感謝。滿分，謝謝媽媽們。等下一下，我拿紅包俾你。哦，已經遠紅2前2後嘅空了呀。哎呦，恭喜哦，恭喜嘅班長，哎呦，去班長得到2000元。什麼？感謝。接下來，我哋就來看下一組嘅表演。這一招叫做空手來抄。這一招叫做妙手飛金。好，接下來為各位表演是三神奇術。三神奇術是三條毛蟲龍衝的手，短繩、長繩。中繩，毛蟲龍衝的手，兩人愛手，短繩拿起來，長繩拿起來，中繩拿起來，長繩拿起來。3條繩子有6個頭，我拿1、3、5。好，吹一口氣，1、2，順。就變成一樣長，1條、2條、3條。3條一樣長的繩子拿起來，凹起來一樣，拿1、3、5，吹一口氣，又變回來，短繩、中繩、長繩。好，接下來為各位表演的是過棍。
好，这个是魔术棍。那我们现在有请美丽漂亮的主持人。谢谢。牛迄个，冇睇咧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大家。石龙先生，我刚刚看那个报纸有没有？等一下，我刚刚拿一种报纸啊，里面是空的呢，底部还空的呀，冇东西啊。先生，因为想讲我来学业嘅表演按多人看呢。系啊，这个讲起来，铁路卡轻无聊，系咪？有缘分啊，因为我是拜中国戏法，就是张自强张教授的师拜师的要拜师，有去拜师学艺耶。哎呦，冇简单呢。这个很恐怖，系啊。哦，啊，嗰你一学开叫？学30几年。32年，冇简单，唔系34年，系32年。32年哦，哎呦，冇简单呢，哎呦，根本伊同欢喜哦，你个罗先生来两位表演啦吼，看一下你个评审先生。用白人讲呢？讲实在吼，我对人个嘛个吼，较无较无兴趣啦。对人个要空手来操，安尼还有兴趣。空手来操。人看，我想讲，安尼罗水亮罗先生吼，罗老师吼。我想平常人佢冇啲上班系嘛，啲屋下都係見變錢係嘛，安尼見變錢咯，係冇哥哥，安尼係多哥哥，人教我佢用扮演變錢，安尼係有興趣。人講啊，高數太民間咯，我講我用格山咯，你安尼即冇真可以試什麼，他們個台下人就真可以試試按強咧。好，那我直接幫你變分數出來，好不好？來可以。三位老師請給分。哎呦，15分就得到你嘅獎金2000條。功力深厚啊！哎呦，紅包又拿出來咧！哎呦，คุณ羅先生鼓勵好冇？哎，什麼感謝？羅先生2000條嘅啦。冇唔錯，哎呦，感謝你嘅羅先生啦吼，咪感謝你嘅辛苦嘅評審先生。三位先生辛苦咧！吃到愁的都卡講，一個俺嘛曉得，一個俺嘛曉得，曉得做乜嘅？曉得就給個打電話來報名。報名嘅專線啲啲 V， 哎呦，打兩啲電話哦，哎呦，就做得嚟報名哦。鄉親同樂邊，大家來相比，再見，下次見。